首先先来关注一下美国法官否决了特朗普政府 TikTok 禁令的新闻。美国联邦法官周日晚间裁决，特朗普政府涉及 TikTok 的行政令暂缓生效。该行政令要求苹果公司和谷歌公司禁止在他们的应用商店里提供 TikTok App 的下载。这一行政令原定于周日晚间11:59生效，也就是法官发出禁制令之后的几个小时。哥伦比亚特区联邦法官尼克斯在判决中支持了 TikTok 的母公司字节跳动的要求，允许继续在美国的应用商店中提供 TikTok。不过，法官拒绝在此时此刻限制商务部其他的措施于11月12生效。美国商务部在网站发表声明称，政府将遵守该禁令，并已立即采取措施，并打算大力捍卫禁令。商务部将在法律挑战方面寻求努力。